精通学会微信营销呢，课程分为4大部分。第一部分呢，就是微信公众平台的实操篇第二是微起秀就是 HTML5 场景第三呢是微信公众账号的运营推广，第四呢就是数据统计分析我们是列为这么4大部分。大概呢就是有70多节课这么样的一个样子嘛，大概学习1个月到1个月左右吧就是可以对微信公众平台这些运营模式、运营方法呢都比较熟悉和了解了。那么微信公众平台的实操篇呢，主要分为2部分。第一部分主要详细讲述微信公众平台的各项功能我们都会手把手来教你微信公众平台官方平台里的一些功能和使用的一些方法设置的一些技巧都会在这里面给大家去讲解。第二部分呢，主要是讲述这个咱们第三方公司，微信第三方公司，然后中微信通网络科技旗下的这个中微云平台是一套这个微信公众平台管理系统呢中的100多项功能这个中微云平台呢，主要功能分为4大模块，第一是展示模块、电商系统、互动系统，还有数据统计分析主要有这么几大块给大家来讲解。微起秀呢是中微信通公司独有的场景制作平台HTML5 呢超文本标记语言是时下流行的编程语言，它有以下几个优点。第一呢是提高可用性和改进用户的友好体验，就是在手机端有个友好的一个体验。第二呢有几个新的标签将有助于开发人员定义重要的内容。第三呢可以给站点带来更多的多媒体元素可以包括视频、音频、一些动画效果甚至一些游戏给这些用户带来更好的一些体验。第四呢就是可以很好的替代Flash 等一些传统的一些东西就是说呢设置比较简单相对来说这些呢我们都会给大家讲到的时候手把手教你去怎么去建立自己企业的一些 HTML 的一些场景运用到自己的这个公众号之中和自己的企业传播之中第五呢当涉及到及网站抓取和索引的时候对于 SEO 很友好，就是说也可以利于咱们企业的一些优化和推广也有好处制作这些场景。第六呢是可以这个 H5 呢知道吗 ？H5 的优点呢可以应用于一些移动应用程序和一些游戏它是非常以后这 HTML5 呢是在这个网页设计这块是一个趋势大家需要一个趋势，无论是咱们的网页开发人员，还是咱们的就是编程人员，还有咱们的企业运营人员这块都要去了解、熟悉必须了解的，要会去用才可以。第七呢就是可移植性比较好。我们在本课程里面呢将为你详尽讲述 HTML5 微场景的制作方法和技巧，让人人都能制作属于自己的手机HTML 的海报一些是吧，相当于一些企业宣传、企业推广的一些场景那么微信公众号还有一个就是运营推广。那么有了制作精良的微信官网、商城，有了惟妙惟肖的 HTML 手机海报，我们便为这个微信营销打下了坚实的基础。基础的平台搭建好以后，我们要去运营和推广好我们的公众平台，因为只有通过运营和推广，我们才能使更多的人了解我们、关注我们，从而达到宣传交易的目的产生经济效益和社会效益，这才是微信营销的关键之所在。微信公众号的运营推广分为2个部分，即公众号的运营和公众号的推广。其实大家要知道这个层次，知道这个层次就是什么？咱们微信公众号的营销和推广呢，那么基础
是首先我们要搭建好自己的公众平台，把内容丰富功能完备完善就是说咱们的一些微官网、微商城里面要建立健全要完善，各项功能都要实现，在这个基础上咱们再去推广传播咱们自己的这个品牌才会有。打个很简单的例子，用咱们现实这个实体给大家做个比方，就是我一个餐厅我要想去推广，我想运营怎么办呀？那你里边一定要有装修吧，对不对？是吧？你的一些东西得好使吧，是吧？你的服务人员得有吧，是吧？你得有菜呀，是不是？要不然你的里边空空如也，让大家去看啥呀？去了解你什么呀？对不对？你怎么给客户提供服务啊？所以说微信公众平台也是一样，首先咱们这些官网、商城一些包括什么一键导航一键拨号还有一些互动还有一些所有的一些其他该有的功能，咱们一定要有有了以后，在这个基础上才能去推广完善咱们自己的平台一定把咱们自己的微信公众号各项功能都开发出来，建立完备完善以后，再去推广运营咱们自己的微信公众平台微信公众账号这个希望大家能理解这一块那么最后一项就是数据统计分析数据统计分析呢，可以让我们直接感觉到我们运营推广的实际效果分析用户的偏好使我们更好的去了解客户，更好的服务客户，更好的推广我们的公众平台，更好的做好我们的品牌。正如这个腾讯官方所宣称的是吧，再小的个体也有自己的品牌再小的个体也有自己的品牌。那么其实这个数据统计分析呢，也就是有的是现在是个数据时代嘛，大数据时代大数据的话可以给这些用户去画像看你是什么一个类型的一个客户，给你推送哪些信息哪些消息，对吧？所以说你看咱们在微信公众平台上有的广告它推出来是不一样的朋友圈的广告为什么你的和他的不一样它其实给咱们每个人每个用户得有个画像，你什么能力什么层次的给你推什么样的商品，给你推什么样的广告，是吧？你是成功的一个男士，对吧？他可能给你推的就是一些车的广告，是吧？一张高端的商品。女士呢，他可能给你推一些化妆品、包包，对吧？一些男的，一些小孩呢，是吧？可能给你推游戏，是不是所以说这个来讲也是个数据统计分析一个大数据时代所以说咱们自己的这个企业呢，也学会要用一些数据来统计分析自己的微信公众账号的一些运营的一些结果一些效果是怎么样的，要通过这些数据来支持那么通过学习这个呢就是带领大家来玩，就是把这个微信公众平台玩得更好更好的去使用就是说先熟悉再去到了解，深入了解以后，你才会有一些使用技巧熟能生巧嘛咱们这套课程呢，旨在使没有微信营销基础的人学会如何使用微信公众平台从微信公众号的注册认证到微信公众平台搭建再到微信公众号的运营推广从零到精通玩转微信公众平台的营销。相信通过本课程的学习呢，你一定能够对微信公众平台营销这块呢有一定的掌握。当然了，这个需要你坚持不懈的去学习和实践。这个东西呢，就是说它不是一蹴而就的，肯定是有一个过程。因为说实在的，这个微信公众平台这里边涉及的一些专业知识和技术非常多非常多。那么微信公众平台自己官方的后台里面呢，大概有几十项需要大家去了解的。那么咱们中微云平台后台呢，有100多项功能，也需要大家去了解。所以说呢，这肯定是需要有一个过程的，不要急于求成不要急于求成，要塌下心来一步一步的按照咱们课程去了解，大概有1个月左右的时间，我相信大家呢对咱们微信公众平台这个运营推广传播和一些后台的一些操作呢就比较熟悉了一定要塌下心来，认认真真的按照课程去学习
还有呢，就是咱们会建立论坛和微社区进行一些交流互动啊。古语也说过嘛，独学而无友，则孤陋而寡闻。那么学习是一个开放的过程啊，需要不断的去思考、讨论、交流啊，这样才能日渐精进。我们将为各位学友呢建立咱们的一个贴吧，还有论坛，还有微社区等多种交流空间，从而使我们在学习过程之中能够相互交流沟通，也能够随时解决我们在学习过程中的一些困难和问题啊，是这样。那么还有一项呢，就是咱们中微云账号的开通和使用，只要是学习我们的课程呢，或者是购买我们的课程的朋友呢，我们都为各位朋友提供了一个中微云平台的账号和密码。诸位朋友可以登录咱们微信中微信通.com 绑定自己的公众账号在中微云平台搭建自己的微官网、微商城。中微云平台的有100多项功能都将为各位朋友全面开放。我们第二呢，还是给这个咱们这些用户呢提供了一个微企旧的账号微企旧的账号。微企旧的账号也是咱们在咱们公司的是3w.b 勾北京中微信通第一个字母首字母叫 b 勾 zwxc.com 去注册就可以了这是一个